闹市区里有狮子。小场面，来中国过个春节你就知道了。狮舞是中国民间的传统表演艺术，融合了武术、民乐和舞蹈等多种元素。最常见的狮舞有两个人配合，一人演头，一人演尾，踩着鼓点像小狮子一样眨眼、舔身、抖毛、吐球，憨态可掬，栩栩如生。狮子是中国人心中的瑞兽，能够驱灾避邪、求吉纳福。远古时期，村子里总有野猪闯来糟蹋庄稼，咬伤儿童，人们就在干活的时候扮作狮子吓跑他们，这就是狮舞的由来。狮舞分为南狮和北狮，南狮技巧高超，矫健凶猛。南狮在表演之前都会举行点睛仪式，把朱砂涂在狮子的眼睛上，象征给予生命。每逢节庆必有南狮助兴，寓意着驱邪避灾、添瑞纳福。北狮灵动活泼，娇憨可爱，经常成对出现，有时还会带上一只小狮子，寓意家庭美满，尽享天伦。别看舞狮跳起来如此轻盈，真想舞好可是需要长年累月的练习呢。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，这就是名副其实的中国功夫。